Hello， 大家好，今天呢抽空给大家更新这个大头宝宝鞋的教程。之前我不是发了一个视频嘛，然后大家都在找我要教程，因为最近订单比较多，然后一直没有出，今天呢来抽空给大家慢慢的更新，然后大家不要着急，一天我会更新的不多，但是我已经尽力了，因为我不想让我的客户等太久，所以只能来慢慢的更新了。这个呢也是一个顾客定的，他要的他是搭配的这个蓝色，我给他搭配的这个灰色的花边。一般我用的是蓝色加白色，但是白色的花边好像不耐脏，然后我这款就是给他做的加的灰色的花边，然后这个是加了防滑底的。这个小鞋子呢我们也可以做小号的，像0到3个月穿，3到6个月。6到9个月，9到12个月，像这个是1岁穿的，我们用的是防滑底，这个可以宝宝学走路穿，这个底子也是非常软的，大家有需要的可以去小店里找我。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鞋子，它这个鞋身呢全部是用短针勾的，鞋身全部是短针，然后这个前面呢就是这个花纹，就是内勾和外勾长针来勾出来这个纹路。然后呢我们现在来讲这个鞋子的勾法。这边呢我鞋底我已经做好了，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太多的时间去给大家专门的录这个鞋底的教程，大家可以去前面找一下，因为好多款鞋子我都录的有教程，录的有这个通用鞋底教程，鞋底呢是基本上是所有款式的鞋子都是通用的，然后这个鞋底我就不再多讲了。这边呢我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像这个0到3个月去做9厘米的起的是10针，3到6个月是10厘米起12针，6到9个月这个是11厘米14针，大家有需要的可以自己截图保存一下。这个是建议起针数，如果你手劲儿比较松的话可以少起一针，手劲儿紧的话可以多起一针，这个是根据你们宝宝大小来做的。然后呢我这一期我出教程呢，我是做的是10厘米的鞋底，我是起的是12针，然后鞋底这个教程我就不再得给大家录了。像这个中间的不加不减的部分，就是这个小鞋底中间这个部分，中间这个前面这个是鞋头，这个它地就是前面大一点，然后这个就是加针的区域，然后我们就用手挡着，然后后面这个是鞋后跟的部分，这个也用手挡着，中间这一段就是不加不减的区域，然后这上面写的就是第三圈的勾法，第三圈中间不加不减分针的这个勾法，中间这里是有一个弧度的，所以这个分针的针数我写在上面了，大家需要的可以自己截图保存一下。然后鞋底呢我就讲这么多，下个视频我们就开始来讲鞋身的勾法，大家自己把这个小鞋底给它准备好，然后下个教程我来再来给大家讲。